档台语大戏请到知名制作人蒋三省为戏剧担任音乐总监，这回特地跟歌坛天后李翊君携手合作，量身打造出戏剧主题曲，还突破以往的惯例哦，请到了剧中的男女主角们一起为戏合唱，掀起了剧迷的回响，也登上音乐平台的三冠王。知名音乐制作人蒋三省在初级担任戏剧音乐总监，这回要颠覆剧迷想象。八点档台语大戏演员群共担为戏献唱主题曲，展现能歌能演的一面，进录音室时更展现绝佳唱功，要让剧迷听歌就能入戏，让歌曲和戏剧做最佳结合。真的很符合这个剧中的这个情节，很感人，所以他们在唱这首歌的情绪跟所谓的在诠释这首歌的时候，他们都极致的很高兴很欢欣的献唱，同时演员群脑中也浮现演出画面，使主题曲情感更澎湃，获得剧迷肯定，登上音乐平台的三冠王，包括台语新专辑周榜、台语新单曲周榜以及台语单曲日榜。除了演员为戏献唱，还请来歌坛天后李翊君，透过她的歌声展现剧中女主角的坚毅力量。他有一种坚强坚毅的那种力量，因为他在副歌的时候飙上去的时候，那种感觉真的，我就觉得这歌是真的是适合李翊君来诠释。透过歌声和戏剧结合引起观众共鸣，也让八点档歌曲突破以往，站上音乐高峰。记者总导。